二小姐，大小姐回国了，需要安排。不用了，亲自去。好久不见呀，大姐。我可不想见你。安心的排在我后面，不要再落下窗户。不如你只是暂时的，超过你就是永远的。你和我比，配吗？哎，差不多行了啊。哎呀，我这不是为了配合你吗？大小姐，既然阿姐还有公事要处理，那你那么热闹啊。抖音。